여기까지 30초면 왔습니다. 手中的开派不停切换到位，别跟我撒娇，也别叫我宝贝。辅助干啥呢？这辅助。 入侵吗？这么撞死吧，还要入侵？艾克入侵可能的呀，哥们，两个人过来装死。别管我撒娇，别叫我宝贝。 不会在那个等着我们吧？不能，你小心点。我让他直接过去，我那他还在帮你。我操，还！帮你再来一下。手中的卡牌，我已经切换到位。就你这英雄，我得把你麦拉小一点。 帮了，你看到是吗？他们放线的，推不过我们，也没推。你要卡，拿起来好不好用？对呀。你就给我发威了，别啊，哥们儿他难开的。 别跟我撒娇，也别叫我宝贝。 别跟我撒娇，别叫我宝贝。我辅助失落用的。我操！我辅助又去动了，出问题了吗？ 三角有眼吗？三角有眼吗？没眼，他们没有去过三角，你这儿都没眼，这儿都没人去过。他辅助没虚弱的 ，AD 治疗也用了。他们上路没虚弱。没眼的都是吧？对他们这波我们太凶了，这扎克跟我一下冲上去。太明显了。对。帮一下，这边应该交个卡。 我操！哇，完了 ！AD 辅助没闪，你可以看一下 ，AD 辅助没闪。兄弟，他点了个 W， 我操！这个 AD， 这辅助一下给我 A 死了，我操你个嘴儿！
没事，问题不大，说实话，我们这对线没办法，兄弟，这扎克这英雄真有毒。哎 ，AD 是没闪，快了，兄弟，快了，快了，这个人也要死了。有踢吗？没有，他死了。反正这扎克现在没什么用，兄弟，这英雄得等级高一点。哦，还可以，还可以，他们打野也死了。他在团上，他在把我弄死了。别跟我撒娇，也别叫我宝贝。发育等打团，但我感觉我们这盘打团是不是也打不过对面？这我能发下，他怎么没闪？很好发的。对，两个都没。能越，感觉抓有点难。把中路带过来干他们。他们打野这波可能会来，我这波还有闪。我六级的，他们没有的话可以越的。对对对，这波他们六不了。啊，这波上这个月就换点水的话就越。换不了，兄弟，这扎克都不敢起跳，我倒是六了。他们打野不在。我操！你看这个扎克的距离都保持的贼后面，好兄弟特别虚。没六没六，这波越了，这波越了。可以，我推线。看到了，线了。我们这辅助还带的是换技能，兄弟。哎，你看一下不？来来来，干嘛？直接干嘛？这个兵线，我在扛塔 ，AD 肯定死了。你小心，你小心，兄弟，我帮你射一下，可以可以，还行还行，挺赚，可以。他用 TP 了，兄弟，对，挺赚的。我如果能 K 个人头就无敌了，呵呵。挺难 K 的，这个装备，说实话，挺难 K 的，真挺难 K 的。装备真的挺难 K 的。AD 去中了是吗？是的，卡牌在下吃血。别跟我撒娇，也别叫我宝贝。手中的卡牌不停切换到位，我操！卡牌飞中了，卡牌一直没躲，阿姆里他也死了，我去推一下，飞中了。8-2，往下走了，包护了，包护了，两个卡牌跟那个辅助，下走了。没事，我死不了，可以干他们了，他们俩。他回去了。买小龙喽，把这个吃了吧。完了不帮我打，我操！感觉扎克打这两个推线好像没啥用了。没用，他都不敢起跳，跳过去就要死。等级高了还好一点，现在还好。
卡牌还有手真的。嗯，卡牌没大，卡牌没大这波。卡牌那会儿，卡牌那会儿耍打。他们有先锋的呀，估计的，做的不也大的吗？有闪吗？他们有闪吗？有。来来来，他们想干我还。没闪。哎，这还有一个。死了。追着他，他会回来。喂。嗨。打工仔。一个都没出到吗？对。吃了一个 AD， 帮你一起推吧，推推推，可以一起推掉吧。再推一波，再推一波血。我推，我推，我推。没事，他 A 辅助没闪的。来来来 ，AD 也没闪。我操，又没人头，兄弟，我这个双杀拿下来，这盘肯定稳了。操！他们这边也挺亏的，说实话。对他俩，他不知道在干啥。这俩兄弟刚用的闪就过来操作我，挺狠。这俩兄弟有点上头，听说。对，这波上头了，没有这波他们不知道你在，应该是，他们觉得你应该走了。我刚从这里过去的，应该看到我进去了。看到，但是他们不服，这就是路人。这就是路人，太刚了，都不服，有机会杀我就要杀。我现在打 rank 也这样的，冲就完事儿了。对，你不在我可能就没了。我操！哎，上面人上，上面人上。看一下。我过一下，我可以来。算了，我推中吧，我推中吧。这中路塔可以推，我们可以靠一下。我操，这边都这样子杀我的吗？可以看不？什么意思啊？艾克，他有大的，艾克有大的。这先玩，这先玩，这先玩。艾克要死了，这中路，中路，中路，看看，艾克没大，都得死。我可以支援个大招，有兴趣不？哇哇！我400的血，他给我干了，捏死了。开外挂，兄弟！哇，我他妈又打工，两个人头，这不我正常收三个的哟。这卡牌 TP 加闪现，哇！你一千兄弟还行，给他还行，别给他们打野都还行，卡牌没用的打他。完了。先锋吧，先锋小人。扛塔扛的太多下来了呢。可以开吗？他们如果吃先锋的话，没，旁边有人。
我看了，我再看。算了算了，就这样吧。挨个中夹子了，可以，我这个减速很关键。你小心。我操，你好猛啊，战神兄弟。看一下我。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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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们吃吧。清清有点快啊，这个艾克。别叫我宝贝。艾克在吃咸丰哎。真的真的，他刚去刚去刚去。来来来，你过来你过来，他刚开。他没多少血。对对对，他三分之二的血。他在敢吃咸丰吗？对，他在吃，我假装不知道，你们去吧。他往那边走了。现在应该要跑了。还在吃吗？完了，我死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卡牌没大，我们把他杀了。还没杀到，操！操，忘记有卡牌了。我得出个水银啊！我看了一眼，那有落叶卡牌，是要出个水银。他没丢闪吗？有有有，没用，应该快恢复了，还没好，应该还在 CD。好像想送 level 六，好像有点想。对对对，我可以支援你一个大招。这里可能有眼不看啊，不是现在多远了吗？你他不看的。红外带了，红外带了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推波中线，我去吃。200，下一波就够了。我这波有闪，他们 AD 辅助都有闪的。这波等你有水银了，我们再推打王位先锋，不然的话推打感觉很危险。辅助又开我了，啥意思啊？踩夹，我操，没踩到。还可以看一下，算了算了算了，辅助没大， AD 也没大。来来来，做视野，我这波中线我先推一下。OK OK， 我可以走，我可以走，不用管我。我水银去了。我操，他这也回家。我就想回，这边要帮他一下，这兄弟要死了。 TP TP TP， 没 TP 救救他。那他为啥敢移过去？ AD 辅助没大的，他打吗？谁打？可以看的，可以看。卡牌没大，辅助，辅助死了。我操，一个没杀到吗？哎，我这波 A 错人呢，不然应该把可以把辅助 A 死的。我放先锋吧，我放先锋吧，你压。可以可以压一下。看他红，他红了一点。好呀。这红的，给你吧。你吃吧，你吃吧，我被他推中。
细节没吸到。辅助没闪。辅助没闪。那算多少钱？我回了，我回了，我1900，我买个水银。艾克也没闪，这个好像也交了。卡牌也没闪。那这个挺好打的，都没闪。对，我这波有水银，我现在伤害还挺够。我们下一波凯南有闪，操作起来了。下一波挺好打的。我操，对面艾克很凶啊，这个人。他没闪，他没闪，他没有那个，他没有韧性的，很好，就是有可能大招开不出来就直接死。他没有韧性，没有水银鞋，没有韧性，他就得死。再吃龙，可以给，没事，不给。可以上呗，那就我走了。来杀上，来杀上，他这波踢上的，弄他，弄他，弄他。没有被你看到，没有被你看到。对对对，他有闪，他有闪。没闪的，他没闪的。我说我们凯南有闪啊！我靠，弄他。没事没事。我看我看我看。推一个，跳。二塔可以推，二塔可以推。没人。Nice。Okay。大龙要试试吗？大龙让他们出来吗？我觉得可以啊。我看到还有大的，辅助打架了，大人，我等下打人吧。嗯，凯兰有大有闪。我没有神界的，我没有神界的，我没有。杀人是不？我有蓝眼，我有蓝眼。来不来不吸引吸引吸引。来了来了来了 ，AD 死了。我操！我他妈这波连个助攻都没，你知道吗？上被龙吞死。兄弟，我这波你们杀了四个，我一个助攻都没，离谱不？真的真的，你们太猛了，我操！这么闪，对，杰斯没闪。我操！我本来想 K 个头的，结果我是连一个助攻都没的人。卡兰这波大了很多，对吧？哇！哪一步推起来？我现在装备也贼变态。我装备也很变态。我装备基本上死不了，而且伤害也高。凯兰了，没事没事，可以打可以打，他死了也可以打。跳跳跳跳跳！他不想跳了，算了，追踪吧追踪吧追踪吧，放这个下。推吧，推吗？不行，因为这里加挺多的。反正也踢的，那不慌了。这辅助有闪的，没有吧？有吗？不放大的吗？我们这一趟放不放大？没放，应该是没放。我看来有踢的。卡牌犯下。艾克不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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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艾克完了踢走。要回吗？推吧，我感觉这波可以推。他 AD 把治疗刚刚给卡牌了。哦，艾克不在。哎 ，AD AD AD， 我操 ，AD 要死了。这么狠吗你？梦没大，梦没大，梦没大，梦没大。梦没大，梦没大。我靠！我要反应惩戒一下，大到杀了，没视野了。还行，应该我能跑。不、哦，还行还行，没死，我操，空血。
我操，这回真可以，运气是真行，丝血没死。这凯南这个 Q 丢的太及时了。好，那行吧，下回再刷。好，三，我想，我要反正，但是惩戒他一下，一个大招把他杀了，不然没视野了，接不到。没事，还行，这波也不亏。查个钱，刚好够。我操，这盘补刀补的正常了，兄弟们，280刀，搁这狂刷没送。拖到后面也不一定好，抱，抱起来。这反正要带的话，很容易被抓的，最好别带，一卡牌的，别过来。他想 TP， 但是我这边没人，我操，这扎克也是在后面跳的。没人上去开，我能帮你顶他的路，我有那个，我有这个盾。完了，还行还行，我应该死不了。啊，杰斯没闪，杰斯没闪，哇，弹的太开了，哇，这凯南原地中亚是什么？快走，兄弟，快走，快走！对他原地中亚了，快跑！这波大龙40秒还行，牛牛牛！杰斯没闪，哇，我们这个不抱团好难受啊！我操！我硬打青龙让他过来，他非要带这个。对，还行还行，我下吃个红吧，跟他打一下5v5，让他过来。是大龙没掉还行。对对对，掉吧，杰斯这波也没闪。大龙掉就好。然后对面这个开起来，他根本就踢不了啊！800、200，大龙他们可能会直接打。他最好是打先手，这凯最好是来打先手。主要是扎克也是站旁边的，对面开我，我很难受。硬开。他不敢，凯南不在，他不敢跳，你知道吧？凯南在，他敢跳，他也不敢跳，凯南不在。这蓝刀也是有机会收割的，也是不会先上的，我也不能先上。哇，这兄弟干什么？怎么一个人这么秀？等我一下，我这边有治疗。来不，大龙开不？开啊，拿屁股。或者我们直接推上也行。我可以站这儿打，他们也不知道这个位置。卡牌飞不了，卡牌飞不了，他们只有打野能抢。在 A， 在 A， 卡牌刚飞。你先别急着打 ，OK OK， 他们辅助要死了。没事，他们这波炸了，他们这波炸了。拜托了，拜托了！我操！你们这边打团还是猛！我操！我伤害狂射，逼他们过来就行了。对。哇，我们俩兄弟牌还没输过，挺狠啊！是啊，是啊，挺狠，挺好的。对。